怎么不会吃东西呢？我很喜欢吃东西的，我还喜欢吃零食，真的很好吃。好啊，如果我们遇到了，在街上遇到了，可以合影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好吃。小吃可多了，我听我朋友说了，说这边有那个小吃街，晚上好朵拉，谢谢朵拉送的小礼物，谢谢宝宝们的灯牌。完了，全都吃手上了。啊，刘金姐姐，晚上好，姐姐，谢谢姐姐的宝石鞋，谢谢。你过来了，你今天没事吗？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谢谢李子维姐姐，你看我今天化的妆怎么样？我今天化了好久的妆。哇，谢谢姐姐的飞机，天哪，姐姐太好了。刘金姐姐真的太好了哦。出来和成鄂小姐们联动，我出不去啊，姐姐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在成都隔离呢。哈哈，好巧呀！谢谢，这光好闪眼，挡住，挡住。谢谢朵拉送的四月你好，谢谢。很好看，好多人说我丑，我都无语了，自闭了。谢谢风流美少女，今天背景好看是吗？我是换了一个视角，因为这房间很好看，我昨天那个背景就是有一点乱，然后今天我就挪到了这里。姐姐，我现在在成都，就是我是从上海出来的，然后在这边隔离呢。你也在成都。美竹 ，Hello。你好，你好，你真的是都美竹啊？天哪，好荣幸啊！真的，晚上好啊，晚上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们啊啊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嗯，怎么玩呀？那我就是过程的话就，过程话我做蹲起吧，可以吗？嗯，可以。那我们结束的话，唱一首歌吧，输的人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嗯，好，可以，好，嗯，好，那开始喽。好，开始吧。哇，你真，哎，小姐姐，我想问一下，你真的是那个啊？嗯，真的吗？嗯，天哪，太荣幸了，真的，关注你一下啊。虽然我只有50多万粉丝，但是我也关注你，但是，嗯，回头经常打 PK。嗯，好，你长得真好看，今天好漂亮。行，那我们来吧。嗯，好，嗯。谢谢姐姐的单车恋人，谢谢。我们来放一首音乐。
看看。谢谢谢谢姐姐的保时捷，谢谢夜魔的眼镜。我们众筹一下，众筹一下，谢谢大家送的小礼物，今天好开心，我也很开心。谢谢。姐姐，我跟你说，我昨天跟人家打四宫格，就是四个人在这边，四个框框的那个打 PK 的那个模式，然后那个时候刚好我家没有人，然后他说过程中要一直跑步，然后结果那一局一共有10分钟，我就从九分开始一直跑，给我累的呀！我一开始以为运动局是比较轻松的，结果一直跑，给我累得满身汗。家人们，我们浅浅的众筹一下。嘿嘿嘿，对面很美，对呀、啊，对面很美。我跟他互关了，我们之后可以偶尔打一下。谢谢可儿的小心心。谢谢 Kiki， 音乐是 Stay， 对，这个宝宝回答的很正确，音乐叫 Stay。谢谢 FCC 的啤酒，谢谢，我们家众筹一下，众筹一下，守好塔，守好塔。谢谢。妆化淡一点是吗？好，我下次注意，下次注意。谢谢关注。对面直播间炸了。头发是棕色的，谢谢李子维，谢谢姐妹，谢谢大田的灯牌。这颗痣是我画上去的。我们家守塔，还有1分钟。谢谢小童宝宝。我的卧蚕是画出来的，你们也可以画一下。朵拉，你想听什么歌呀？谢谢小童宝宝。朵拉，我给你点，你想听什么？谢谢你们，谢谢帮我守塔的家人们，拒绝网暴，谢谢乌鸡哥，耶、yeah, 我们赢喽，我试过完美放弃，谢谢，累死了，辛苦了小姐，对，这也是对人家，不管怎么样，就是说我们只是一个网友啊，就是还是做好自己吧。我们不要说话啊！谢谢胖丫妈咪啊，骑车男孩假动作江湖中人 ，n 次拒绝刘思瑶小薇离开来不及说再见，你带我的罪，枫叶天空中的猪，感谢我的胖丫妈咪啊！啊，那个贩卖温柔奶酪，你不要带节奏行吗？你不要把自己的私人情绪，待会儿我跟你说为什么我不挂啊？人家也是个女孩子呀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是不是带节奏了？哎，对，我知道。那我刚输了，然后唱首歌吧。嗯，好，唱一首。哎呀妈呀！辛苦了，歇会儿，永。
勇气，勇气送给你，还有你们直播间的宝宝们。谢谢，谢谢。对，对家，你们家这个好多来带节奏的呀。我爱你，不畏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一生的勇气，只为能靠近你，哪怕一厘米。爱上你，是我落下的险棋，不惧岁月的更替，往后的朝夕，不论风雨，生意就足矣。看了太多情人分分合合，爱情是很脆弱，像温室里的花朵，你怎么说，我其实很忐忑，若我没有许过承诺，你还爱我吗？听夜空的流星，陨落的声音，这愿望让你听。我爱你，不畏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一生的勇气，只为能靠近你，哪怕一厘米。爱上你，是我落下的险棋，不惧岁月的更替，往后的朝夕，无论风雨，是你就足矣。把这首歌送给你啊，我感觉你肯定很难。你们家这个带节奏的人太多了，真的。我直播间里更恐怖。是的，要是我早都不行了。你太坚强了，真的。谢谢真的。一路长虹，祝你越来越好。你也是。嗯。加油。加油加油。嗯。拜拜。下次，拜拜拜拜。嗯。拜拜。拜拜。哎，他唱的好好听哦。给你个管理是吗？吃瓜群众。你加一下我的粉丝团。欢迎熊，欢迎。谢谢吃瓜群众，晚上好，觉醒。你也要管理啊？好呀。谢谢你们帮我，好感动啊！谢谢林子维。先给你啦，谢谢朵拉，谢谢乌鸡哥的热气球，谢谢你们。这话都不说，下次不准画了。这几个好，小林子，我给你个管理啊，当官了，小林子。谢谢朵拉。
视频里的蓝衣服吗？可以私信我，私信我发给你。谢谢超载的心。看看我是不是可以给大家发福袋呀、啊？给你们送点小礼物吧。发个福袋给大家。哇，谢谢乌鸡哥的花开烂漫，谢谢比心。卧蚕有点重了。哇，谢谢乌鸡哥，谢谢乌鸡哥的花开烂漫，很好看这个特效。欢迎安太阳，谢谢陈先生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对，我这里是画的，这卧蚕也是画的。如果面光稍微强一点应该会好一点，但是我住的这里没有那个直播的灯。谢谢咸酸菜。然后我这个妆可能就有一点重啦。谢谢，我是居家隔离宝。居家隔离肯定不好受呀，就是每天就是吃饭睡觉打豆豆。谢谢朵拉的风筝，谢谢朵拉宝贝。谢谢，你们有什么想听的歌吗？要么我给大家唱一首歌。居家隔离七天，谢谢，欢迎，欢迎辛苦。谢谢沈子君。这首歌叫《哪里都是你》，谢谢沈子君的啤酒。录一期日常的 vlog， 哎，现在没有什么心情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隔离搞的，没有什么心情。下睫毛是自己的。谢谢，指纹是吗？我来找一下，指纹。谢谢，谢谢沈子君。我把这个伴奏声音调小一点吧，但是它是有原唱的。因为他原唱是男生，应该可以听出来我们声音的差别。谢谢瑶瑶，谢谢大家的啤酒。谢谢。为什么不在上海啊？因为
我着急回我家，就是我老家去处理案子的事情，然后那边回去就是没有直达的飞机了。自己会失衡，坚持这分寸，却容易来这余温。旋转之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，留在每个爱过的人心房里加温。爱过去分恨过去了，也在岁月中等了多久，忍过青春谁纵横，别人奋不顾身。这个好低呀、啊、谢谢。对，我最近是瘦了，谢谢绕过，谢谢。留在成都，着急回家呀！谢谢西的，那个礼物，谢谢李子维，谢谢笛声的人气票，这个有点低，我把耳朵挡住，看看。是催促我们沉沦的宇宙，旋转巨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，留在每个爱过的人心房里加温。爱过去分恨过去了，也自信爱他，等了多久，忍过青春却憎恨，与人奋不顾身。谢谢，谢谢沈子君的啤酒。啊，我今天没有涂那个亮晶晶的，我忘记了。旋转巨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，留在每个爱过的人心房里加温。爱过去分恨过去了，也自信越大，等了多久，忍过青春却怎恨，别人奋不顾身。谢谢心愿，谢谢。嗨，他们这些键盘侠一共说的就那么几句话，我都快背下来了。谢谢。在你也是靠近的，直到你睫毛轻刷着我脸颊，直到你低头就闻到你长发，这想法。我的手机是，我有两个手机，然后我拍照的手机是 XS Max。 海风吹过的夏天，仿佛从来你都在。然后我平时打电话的是12 Pro Max。 谢谢沈子君。好的宝贝们。